惊悚，咳嗽止不住，肚内肠子竟喷出。之前有遇到一个60几岁的男性，因为大肠憩室炎到急诊，他很胖，腹壁会比较薄一点。开完刀，我们在缝的时候都会格外的小心，因为很怕说他腹壁不够力。开完刀2个礼拜后，他是直接到急诊去回诊，因为他最近一直在咳嗽，咳到说他肚子里面好多条蜷在一起的这个小肠都掉出来了。今晚10点，东森综合台32频道，医师好辣。